第631章，徐凡出现在地精蜘蛛的身后。嘿，怎么翻不了身呢？只要你实力够强，同样能带着妖族打回去呀。看到徐凡，地精蜘蛛惊喜地说道：师父，你来了。嗯，为师顺路过来看看你，发展得不错嘛。徐凡用神识扫了一遍，万妖城中六个妖尊，两个无敌妖尊，这已经是妖族顶尖的大势力了。地精蜘蛛苦笑道：师父说笑了，妖族已经败了，往后几千年里都要面对人族的追杀了。师父，那金翅大鹏是不是你镇压的？紫玉蛟龙和噬金虎做成菜好不好吃啊？哼，你尝尝不就知道了。徐凡一挥手，一张餐桌出现，上面六凉六热，还有两壶酒。徐凡不动声色把一壶天阳酒收回去了。周开灵有些伤心：师父，你把金翅大鹏镇压了，这么大的事情竟然不跟我说。情况紧急嘛，为师没顾得上。徐凡刚把金翅大鹏给镇压，没几天媳妇儿就回来了，快乐的时间里哪有徒弟的事儿啊。好了，赶紧吃吧，就当为师请你们。化为人形的蜘蛛，长相如富家小姐一般，五官秀气，皮肤白皙，一头乌黑亮丽的头发，给人一种初恋般的感觉。多谢师父赏赐。地精蜘蛛看向徐凡：师父，你这一顿龙虎宴传到妖界之后，可把那些顶尖大族吓坏了。金翅大鹏被师父镇压，紫玉蛟龙和噬金虎被做成菜了，现在整个妖界都在想着找一处隐秘之地待上几千年，等师父飞升之后再图谋大事。嗯，不得不说这个策略非常的正确，想法不错，可惜那些顶尖的妖族想逃都逃不了。为师想知道你是作何打算呀？我会带领万妖城的妖族去妖界极寒之处发展，也是等到师父飞升之后再说，反正这一代妖族是没有什么希望崛起了。不要沮丧嘛，剧本很长，只要苟得住，总有崛起的机会的。多谢师父安慰，也多谢师父教了我这么多年本领。地精蜘蛛现在已经不是当初那个懵懂的小蜘蛛了，不懂的事情都已经看明白了。哎呀，我也是真没想到，当初随手教的一只小蜘蛛已经成为无敌妖尊了。教你本领呢，只是看你有天赋，而且你的想法很有意思，所以为师帮你一把。现在你成功了，为师也算是成功了，无论是修仙界还是妖界，种族大战恐怕不会再有了。徐凡和少女聊天，周开灵在一旁不管不顾，一直吃呢。一边吃，周开灵一边感慨，怎么就没回宗门赶上龙虎宴呢？师父，我有没有可能修炼到金翅大鹏那种层次啊？万事皆有可能，不过到金翅大鹏那种层级还是有些困难的，毕竟啊，妖族很注重血统。哎，到达紫玉蛟龙那种境界，最后还不是师父的一盘菜吗？好啦，好好修炼，好好苟起来，按照自己的想法来，其他的都不要去想了。很快，一道虚空传送门出现了，徐凡拉着正吃着香的周开灵进了传送门中。周开灵一晃神回到了隐灵门。师父，我们就这么回来了？怎么着，带着你做灵州一点点的飞回来啊？看着傻徒弟有些懵逼的样子，徐凡笑了。对了，最近有没有研究什么新的神通啊？圣餐，这是专门对付妖族的，只要施展此神通，所有妖族便会闻到一股他们无法抗拒的味道。然后呢，会发生什么？然后他们就会吃掉一切能吃的东西。如果在人妖两族的战场中，那些妖族会自动避开人族寻找吃的，山川河流草木花树无物不吃，直到撑死。这个神通很不错呀。徐凡感觉徒儿创造神通的风格发生了那么一内内的改变。好了，在宗门继续完善吧，实验的时候小心一点，
齐凡混了混手，让周开灵离开了。第二天，主峰后的平原上，五色山峰修炼圣地之外，突然多出了一座数千丈的巨山。以后你就安心的在这里待着，灵气什么的，可劲儿吸收。那我什么时候能回去？回去干什么呀？这多好呀，以后就待着吧。你要是想见兄弟姐妹了，可以和我说一声，我把他们带过来一起陪你，一家人就要快乐的在一起嘛。石灵巨山闭上眼，表示要休眠了，不搭理徐凡了。哎，这才对嘛，这是你的机缘，好好把握啊。这时葡萄小心翼翼地问道，主人，你是想让这石灵当做以后整个隐灵岛的器灵吗？倒是有这个想法，仙气无灵，操控起来也不方便呀。主人，你说有没有这种可能，我也可以当隐灵岛的器灵？你不行，你还有更重要的安排。你现在的灵智当隐灵岛器灵的话，那岂不是大材小用了？永远不是隐灵岛器灵可以比拟的，我对你期望很高啊。我知道了，主人。葡萄有些失望，如果隐灵岛化成一个整体，那将是对主人最重要的仙器，所以他想成为隐灵岛的器灵。三个月之后，极空之域内区，一个覆盖数万里的灾祸正在慢慢消散，灾祸之下一座大阵运转，一点点地吸收灾祸的力量。等到数万里的灾祸全部消失之后，一颗银色的灵矿星辰出现在徐帆眼前。天星秘境终于找到一颗传导性能好的仙气灵矿了，这是收获的第二个灾祸，速度比用星舟凝聚大阵消磨速度快多了。徐帆挥了挥手，一只巨手扣住了那颗天星秘银星辰，大手掌心中出现了传送阵，带着天星秘银传送回了隐灵岛。再弄个灾祸就休息一下。徐凡正想给自己放假，突然看到了远处一只蝙蝠巨兽。嗯，这东西不是在核心区域吗？怎么还有跑出来的？远处正在巡视的蝙蝠巨兽还不知道发生了什么，便被徐凡直接控制住了。第632章，徐凡一步出现在蝙蝠巨兽的身前，随后放出大道经文包裹住整个巨兽。上次实力不够，这回我一定要探个究竟，这到底是个什么玩意儿？大道经文把整个巨兽全部消融，徐凡得到了巨兽巢穴所在的位置，其他的愣是没分析出来。这股怪风好像不是修仙界之物，像是妖界那边的，难道是从界外传进来的？徐凡想了想，迈步朝着巨兽巢穴的地方传送过去了。一棵高不见边际的通天巨树矗立在极空之域核心区，这个地方被一片极致的黑暗笼罩着，黑暗之中至少隐藏着数以万计的蝙蝠巨兽。徐凡出现在黑暗的边缘，看着通天巨兽陷入沉思之中。这难道是主角的最终 BOSS 吗？数十万只蝙蝠巨兽，每一只相当于一个妖尊，虽然个体实力不怎么样，可是单靠数量就能堆死紫玉蛟龙那样的货色呀。这个地方到底是给谁准备的？我熟知的那几个主角，哪怕是成长到后期了，也不可能抗衡得了这么多蝙蝠巨兽啊，更何况还有这通天巨树的灵体。徐凡正自疑惑呢，一个完全由黑暗组成的男子出现在他不远处。你很强，我不想与你为敌，请离开。这些东西给我宗门造成了不少麻烦，一句不想为敌就这么算了。徐凡现在很有信心，连同这些巨兽一同镇压，说不定这通天巨树都能被他镇压了。身高数十万丈的无面法相金身出现，手持巨斧死死地盯着前方的通天巨树。暗黑男子沉默了一会儿。你想要什么？
我知道你这怪风可以消磨灾祸，你这边一定储存了很多仙气级别的灵矿吧，把东西都交给我，这事儿就算了。可以。暗黑男子一挥手，200多颗大小不一的灵矿星辰向着徐凡飘来。希望以后你不要打扰我。暗黑男子说着，转身投入到了黑暗之中。徐凡有些惊喜，他本来就是有枣没枣打一竿子，没想到还真的有。不错，当真是不错。这么多仙气级别的灵矿星辰，至少是我500年的工作量。这样的话，我岂不是可以放假100年了？徐凡笑了笑，脚下出现了传送阵，迫不及待地回到了引灵门。地下空间中，徐凡把所有东西都拿出来。葡萄，统计一下，这些东西够不够把引灵岛炼制完整？这一刻，徐凡感觉到了，修为高真他娘的好，就像那通天巨树，哪怕有数十万的大成妖尊级别的巨兽，也不敢在徐凡面前造次。要是徐凡战力不高的话，那暗黑男子能出来，到时候恐怕就是蝙蝠巨兽围殴徐凡了。徐凡摸着下巴，趁着飞升前，应该多薅点羊毛啊。他拿出小本本，从头到尾看了一遍，眼中闪过了一抹金光，就决定是妖族四象城。徐凡充满干劲儿，把所有东西都交给葡萄之后，向着妖界的极空之域传送过去了。妖界极空之域中，徐凡一脸疑惑地看着面前的占卜结果。四象城不在修仙界中，有点意思呀，难道是向着仙界跑路了？不行，换一家吧。与此同时，妖界极空之域一处隐秘的秘境之内，天禄龟正趴在中央休息呢。他收到了主人的命令，要在这里沉睡5000年，苏醒之后帮助妖族称霸两界。天禄龟想到这儿，不禁叹息一声，没有主人的日子真的好无聊呀，而且不但主人没了，日常伺候他的仆人们也已经很久没出现了。这么长时间，他的龟壳都已经脏了，指甲也该剪了。而这时，一道虚空之门出现，徐凡从中走了出来。天禄龟一看到徐凡，犹如老鼠看到猫一般，想挣扎着逃跑。而周围空间已经被徐凡封印了。徐凡笑眯眯地说道，小乌龟，当初你一脚踏碎我星舟的事儿，还记得吗？虽然徐凡在天禄龟面前就宛如一颗芝麻一般大小，可是这芝麻上散发的气息让天禄龟觉得比它的主人还要强。千万不能反抗，绝对不能反抗，否则真的会被煮成一锅汤的。天禄龟不禁想起了他还没有长大的时候碰到的极空之域中遨游的主人，看见他就兴奋地冲过来，把他一顿胖揍。这个世界上果然就是谁拳头大谁就是道理。徐凡看天禄龟没有反应，直接就把光龟壳就有百里长的天禄龟给翻了个个，天空中出现一座虚无大山，直接压下来。这个时候，徐凡突然发现，这天禄龟居然是个母的，还到了产蛋期。以后可以培养几只天禄龟，以后引灵门想出去的时候，就不用自己传送了，让天禄龟拉着，想去哪儿去哪儿。交出你所有的宝物，臣服于我，要不然我就把你肚子里那几颗蛋全给你捏碎了。听到徐凡的话，天禄龟一下就紧张起来，立马把所有东西都拿出来，一脸可怜巴巴地看着徐凡。当我宗门神兽，就能保住你的蛋。天禄龟轻吼了一声，徐凡一丝神念直接进入他的神魂之中。你和金翅大鹏签订了主仆契约呀，要是那小鸟还在修仙界的话，这个主仆契约还真是不好说。不过现在嘛。徐凡直接逆转了天禄龟灵魂中的契约，他也懒得毁掉再来，就把契约的主人换成了他自己。天禄龟灵魂一震，看向徐凡的眼神变得温和起来。嘿嘿嘿，好啦，我不会逗你的蛋了，毕竟你现在是我的龟了。这时候，徐凡把注意力转移到了天禄龟掏出的东西上，这都是金翅大鹏飞升前留下来的，
都是给他分身用的。可是金翅大鹏的分身来得快，那去的也同样快呀，所以这些东西根本就没用上，只能便宜徐凡了。第633章，这里有两件仙器，一个就是原本天禄龟脑袋上顶着的宫殿天蓬殿，可以掌控空间，让天禄龟更容易的瞬移，另外一个是从人族得到的。徐凡又看了看剩下的那堆重宝以及仙器级别的灵矿，不错，这次收获还挺大的。徐凡笑着直接就坐进了天蓬殿的主位上。好了，出发去林森仙城十万里巨湖。天禄龟轻轻一点头，身后爆发着一股空间之力，消失在了秘境之中。距离引领岛不远处，天禄龟身形出现，重重地落了下来。以后没事的时候你就在这里休养吧。沉入十万里巨湖中只露个脑袋的天禄龟缓缓点了点头。不到以后天禄龟就是我的御用坐骑了，日常消耗补给不要忘了。遵命主人。大长老，这不是金翅大鹏的御用座驾吗？你给抢过来了。展灵的声音惊讶地传来。徐凡笑了，想当初这小龟震碎了咱们一个星洲，作为赔偿的话，以后他就是我的坐骑了。展灵笑着说道。可以，这个牌面很是配大长老的身份呢。哎，还算行吧。哦，对了，徐凡突然想起了一件事，他一挥手，一只庞大的极空巨兽被甩出来，这是一只双头鱼，长有百里之巨。一开始我本来想把这个驯服成坐骑的，现在没用了，你要不要？看着这如此丑的巨兽，展灵非常抗拒地摇了摇头。大长老还是给别人吧。这玩意儿是徐凡当初去看媳妇儿的时候顺手镇压的，当时没有多想就收到了盗起行宫中。那行吧，你不愿意就算了，回头问问别人，不用的话就宰了造星钟。哦，对了，你这样干嘛呀？刚才看你飞得挺快的。李屠夫要渡劫了，我过去看看有没有需要帮忙的。李屠夫啊，没想到他竟然比那天才儿子修炼的还要快。这个疑似大能转世的李屠夫在徐凡心中一直挂着号呢，展灵一说徐凡就知道了。李屠夫在雷电一道极其有天赋，现在那一手恐怖的雷法神通我都挨不了几下。展灵其实没好意思说呢，他现在都已经打不过李屠夫了。徐凡想了想，既然是渡劫，我也去看看吧。没办法，大能转世，能结善缘还是要结的。距离隐灵岛三万里的一座小岛上，李屠夫正在渡肉身之劫。徐凡笑着说道，看来你这好兄弟可以呀、万里劫云能处？当然能处，我与李兄弟交往了1000多年，那兄弟情谊是杠杠的，我有事儿，李兄弟真能上。这时第一道肉体雷劫劈了下来，雷劫亮起之时天地作响，雷云中露出了数百条雷龙，以李屠夫为中心旋转。李雷虎在旁边看着顿时就急了，跪地求徐凡救救他爹。而李雷虎刚一跪下来，一股柔和的力量把他给扶起来。好啦，你爹很厉害的，再说这些雷龙也不是要攻击你爹的。在徐凡的观察中，这数条雷龙每一条都有自己的神旨，而他们围在李屠夫身旁有臣服之意，他们是在表示尊重。我的天，这气势比大长老你当初还要厉害。展灵十分惊叹，他知道自己好兄弟是大能转世，渡个雷劫哪怕是再大的声势他也不奇怪，可是雷龙都能臣服，未免太夸张了吧。天空中雷劫轻飘飘地劈到了李屠夫身上，仿佛在问，够不够呀大爷，要不要再重一点？李屠夫呢，目露雷光，宛如是雷电的主宰，那双充满雷霆的双眼漠然地看向众人，只有扫过李雷虎的时候才微微动了一下。随着第一道雷劫开始，身旁的数百条雷龙开始向着李屠夫融合而来，每一条融入到他的体内之后，李屠夫的气势就会暴涨一截。而随着第二道雷劫劈下来，
又有数百条雷龙从劫云中探出来，融合入李屠夫的身体。徐帆笑了，哼，展灵，这像不像是掌控雷劫的大能啊？展灵点头，像，简直太像了。传闻大千世界中有至高大能可以掌控雷劫之力，所以说呀，抱好你这兄弟的大腿，比想象中的还要粗呢。当然这话徐凡只能是传音说呀，毕竟这雷劫大能的儿子在旁边呢，现在说出来有些太尴尬。李雷虎啊，我告诉你，你爹很可能是掌控雷劫大能的转世，度过这一劫只是小问题。李雷虎一脸懵逼地看着徐凡，大长老，你说我爹是大能转世，那我爹还是我爹吗？怎么说话呢，当然是了，你爹一出生就是大能转世，无论怎么变你就是他儿子，这和夺舍的话是不一样的。那夺舍是什么样子？夺舍要分之前还是之后？哎呀，不管怎么说吧，你爹就是你爹，无论什么时候他都是你爹，知道了吗？大长老，我明白了。随着雷劫的进行，一道又一道温和的雷劫劈到李屠夫身上，仿佛挠痒痒似的。李屠夫就这么默默地站在那儿，任凭雷劫怎么劈他动都不动，甚至还发出了舒服的呻吟。雷龙一波一波地出现，每一波融合之后，另外一波就会出现了，一共有九波。到此，肉身之劫全部完成，李屠夫的眼神中恢复了神智。感受着体内的力量，李屠夫笑了，我这是度过肉体之劫了。已经度过了，而且你度雷劫的牌面相当浩大，连当初的大长老都不如。展灵飞上来，我可比不上大长老，我只是个小人物，老展，你可不要捧杀我。看着李屠夫摇头，李雷虎赶紧问道，爹，你是不是大能转世啊？你爹不是跟你说过吗？梦见过掌控一界雷劫，当初跟你说了，你还不相信。这搁谁也不信呢，不过你还是我爹，我放心了。拜见大长老。李屠夫给了李雷虎一下，又向徐凡见礼，哎，不用多礼，听说你渡劫，我就过来看一看，没想到没能帮上什么忙。大长老能观摩我渡雷劫，便是我的荣幸，怎能劳烦大长老出手？我在宗门宝库中给你准备了一件礼物，直接去拿就行了。得知李屠夫要渡劫，徐凡就让葡萄从他刚得到的那批仙气级别的灵矿中挑出一颗雷属性的送给李屠夫。一般主修雷电一道的修士都需要用雷属性的灵矿凝结自身的雷道神通，大能转世不沾因果也是要结个善缘的，这是修仙界的俗语。毕竟转世投胎夺舍重生这种事在修仙界时有发生，他徐凡不就是碰上过吗？第634章。李雷虎感激道，多谢大长老赏赐。徐凡笑了，你实力强对宗门也是好处嘛。徐凡送李雷虎东西那不是个例，引灵门中无论是谁到了渡劫，徐凡都有大礼。展灵和苏染天晋级大成时，徐凡一人送了一件仙器，那时候他本体还在昏迷呢，是葡萄代办的。李屠夫雷劫结束之后，徐凡回到引灵岛。主人，上一批带回来的仙器级别灵矿星辰可以把引灵岛的整体进度推进到 70%。根据这些灵矿所推断，剩下的还需要这些仙器级别灵矿。地下空间中，徐凡听着葡萄的汇报，看着长长的灵矿清单。原来还差这么多，看来再过个几百年，要再去一趟通天巨树呢。如果可以的话，建议主人直接把清单给他，这样对方采集灾祸灵矿的准确率会更高。嗯，你说的有道理，我去去就来。徐凡说着，瞬移到了天路龟休息的湖面上。有活了，跟我走一趟。刚陷入沉睡中的天路龟明显有些不情愿，可迫于徐凡这个主人的淫威，还是缓缓起身浮出了水面。把活干好，我有奖励的，
我把那只双头鱼极光巨兽给你宰了，炼制几炉气血补胎神丹，不但能增强你孩子的血脉，还能壮大你的肉体，怎么样？听到徐凡的话，天禄龟浑身上下充满干劲儿。而此时呢，湖底休养的双头鱼一脸悲壮地看向徐凡，他想动，他想逃，他想回到熟悉的地方，他和这人族无冤无仇，只是碰个面就被镇压了，他好冤枉呀。徐凡呢，却是淡淡地安慰道，哎，行了，你在这里乖乖不要动，回来之后我让你死得痛快点。极空之域核心处最为隐秘的地方，一棵通天巨树屹立在虚空之中，一道由黑暗组成的人形虚影正满意地看着这个位置，把巨树挪到这儿应该不会有人发现了吧。这时极空之域中响起了天禄龟的吼声，空间波动如潮水般浮现，天禄龟带着徐凡出现在了通天巨树前。徐凡从天蓬殿一跃而出，身后浮现出千丈高的千手虚像，随后千手虚像身后的所有手掌全部结印，一轮金乌耀日出现在通天巨树之上，金乌神火瞬间点燃了数千蝙蝠巨兽，一道暗黑人形出现在徐凡不远处，警惕地盯着徐凡。你想要的不都给你了吗？为什么还要过来？给是给了，可是我回去之后感觉有些不对呀。你给我东西算是帮我，那我必须帮你，正所谓礼尚往来嘛。我看你这通天巨树整天在一片暗无天日的地方，所以过来给你装个太阳。请你撤下，我不需要。暗黑人影看着一只只的蝙蝠巨兽被金乌神火泯灭，不禁攥紧了双拳。徐凡却是笑着说道，哎呀，都是朋友，客气什么呢？你还想要什么东西？徐凡笑眯眯甩过去一块玉简，这就当成是太阳的出场费吧，朋友之间相互帮忙也不是没有代价的。暗黑人影接过来看了一眼，这些东西需要100年时间，希望这件事之后你不要再过来找我。虽然你很强，但是我出动所有蝙蝠巨兽。暗黑人影说到这儿顿了一下，又缓缓说道，你一定会受很重的伤。别这么说嘛，你给我东西咱们就是朋友，朋友之间相互帮助不是应该的吗？就这样，我100年之后再来看你。徐凡说着回到了天蓬殿，天禄龟四足涌起空间波动消失不见了。暗黑人影回头看了看笼罩在黑暗中的通天巨树，漆黑的眼中神情不断变化，最后有些无奈的挥了挥手道，再给我点时间，我的力量还不够强大，按照这一届的法则，我再忍受你千年的屈辱，你必然飞升。10万里巨湖之上，双头鱼认命地低下了头，徐凡满意地点头道，看在你这么乖的份上，我让你换一种活法。徐凡说着抽出了这双头鱼的灵魂真灵。葡萄，通知庞福带着舰队回来一趟，让一号把这灵魂真灵融入到星舟舰队中。遵命。很快在地下空间中，徐凡看着一号分身炼制的引领岛外部的佩剑仙器。听葡萄说你把活都干完了。那是当然，找点东西还不容易吗？剩下的那三层材料100年之后我就给你弄回来，咱们就把引灵门再升级一下，逼格高一点。一号分身淡淡地甩出一个玉简，这是新需要的仙器级别的灵矿，麻烦本体了。你这是给我找事儿啊？你有好朋友，相信他可以解决的。这不好吧，泥人还有三分火气呢，把他逼急了万一自爆呢怎么办？如果没有价值镇压就镇压了无所谓，可现在这个工具人摆在这儿，徐凡不得不考虑一下他的耐受力承受力，这么好的工具人可不常见呀。一号分身翻了个白眼儿，那就可以等100年之后你再让他弄，这100年内你就先自己想办法吧，看看能不能找到更多的好朋友。这么好的朋友哪儿找去啊？能有一个就不错了。这就看你了。徐凡有些无奈地离开了地下空间，开始琢磨起来。而此时李星慈所在的洞府之内，李初凡看着陷入沉默的老父亲不禁摇了摇头。陪爹渡轮回也不跟我说一声。李初凡说着正要给两人盖上被子，苏染天的身上爆发出一阵陌生的气势，
强烈的压迫感让李初凡脑子变得一片空白。等到他再次回过神来，看见一向对他和颜悦色的娘亲正冷冰冰地看着他，强大的气势差点让李初凡窒息，那深入灵魂中的含义绝对不是作假。第635章，李初凡毫不怀疑，他只要说错一句话就会被冻成冰渣渣。此地是灵森仙城，隐灵门，前辈是何人？为何要寄生在我娘身上？李初凡刚说完，徐凡的身影出现在他的身旁。道友是何人？为何寄生在我徒孙的身上？如果道友只是想借助这具身体为媒介离开轮回，现在你的目的已经达到了，请从我徒袭身上离开吧。刚从轮回界逃出来，需要休养几天，十日之后我自会离开这具身体。七朵彼岸花突然出现在苏染天的头上，以花骨朵的形态慢慢展开来，到达最美形态时突然如气泡破碎一般，化成一道至梦至幻的气息，笼罩住了苏染天。哼，敬酒不吃吃罚酒，给你机会你不中用啊。徐凡手里出现了一个七彩气泡，气泡中封印一个特殊的灵体。苏染天就这么晕过去了，被眼疾手快的李初凡扶到了床上。师祖，刚刚那是什么？一个想越狱的逃犯而已，有师祖在，不用担心。哦，对了，徐凡将手中的七彩气泡递给李初凡，把这个放到你爹的眉心中，对他修行有好处。李初凡点了点头，把七彩气泡按到了李星慈的眉心中。七彩气泡一碰到李星慈，瞬间钻了进去。此时正在轮回梦境中进行又一世历练的李星慈，感觉到一股强大的力量传递到他的身上。旁边一位少女说道，星慈师兄，你在想什么呢？仙门马上要开始了，能不能踏过仙门就看这一机灵了。哦，我们现在就去吧。李星慈回过神来，此时从仙门中出现了一条由仙玉组成的台阶，宽有99丈，一共有仙根的弟子攀登。仙门台阶登上三分之一者可为外门弟子，日后成就大成，移山倒海，摘星揽月；登上三分之二者可为内门弟子，成仙得道，遂以万计；登顶者进入仙门之中，可以见到至高无上的金仙大能，成为他们的亲传弟子。李星慈看着仙玉台阶，带着少女轻轻走上去了。她很轻松，宛如全身沐浴在温泉之中，而少女呢，身上仿佛加了重担。李星慈带着少女登上台阶，到了三分之二处，而少女已经说不出来话了，后面也有不少人跟着他。一个人看向李星慈，拱了拱手。参加考验的弟子大多是处于三分之一处，能登上这个地方的只有寥寥数人，他们全都盯着李星慈，宛如看向怪物。而李星慈呢，一脸轻松地站在了仙门之外，他回首看了看身后的台阶，在万众瞩目之下踏进了仙门。一处金碧辉煌的仙殿之内，主位上的金仙看着李星慈笑道，我的徒弟，你是逃不掉的。看着这熟悉的面孔，李星慈被封印的记忆瞬间就涌现出来了，他一脸便秘地看着面前的金仙，你为何对我纠缠不休？无非是想那一次机会罢了，现在我已经明了你的目的，你再来收我为徒有什么用？自打他在轮回梦境中遇到第一个要收他为徒的轮回大能之后，后续不断出现了好几个，眼前这个跟个狗皮膏药似的，缠他的时间最长。金仙摇了摇头，小子，我收你为徒的目的不是这个，我的功法神通传承仙气都可以给你，只需要你帮我办一件事，只要这件事你办成之后，当你走的那一步，我可以替你。抱歉前辈，我无能为力，你承诺的那些好处别人已经说过千遍万遍了，但我还是那句话，我有师父，请您不要再打扰我了。李星慈说着便要自解，结束这世轮回。你带到这个世界中的道侣应该遇见了点麻烦，如果想要解决找我就可以。金仙摇了摇头，眼神中有些惋惜。
有我师父在，我娘子不会出什么问题的。李行慈悠悠醒来之后，看到了床前的李初凡和正在悠闲喝茶的徐凡。师父，刚才天儿怎么了？有个傻子想以你媳妇儿身体为媒介逃离轮回，被我抓住了，给你补了补身子。这时候李行慈才感觉到自己灵魂异常旺盛，隐约有一种要突破的感觉。师父，天儿现在没有事吧？没事儿，醒来之后灵魂可能有些虚，不过都是小问题，去宝库领两坛天阳酒，喝光之后这问题就解决了。李行慈有些发懵，师父说什么呢？天阳酒是干什么的？当他不知道啊。天阳酒谁喝？当然是你喝了，你现在属于灵魂本源溢出状态，这时候和人双修是有好处的。徐凡说完默默地带着徒孙离开了。李初凡有些沉默，他也有些尴尬，虽说他没有道理，但是该懂的都懂啊。徐凡却是笑着给了他一个脑瓜崩。害什么羞啊，都一千来岁的人了，也就是你喜欢一直维持小孩子的样子，不然师祖要催你结婚了啊。李初凡挠着头笑了起来。徐凡提醒道，把你带出来是和你说一声，你爷爷给你的东西别乱用，尤其是那个古怪的面具，没有大成尊者修为不要戴上。前段时间王宇伦调出了一个面具，戴上之后可以增加两成实力，想都没想他就给了自己的宝贝孙子。李初凡赶紧问道，师祖，那面具有什么问题吗？那个东西是一个跨界组织的成员标志，你戴上之后就必须要接受他们的任务，你现在实力很低，接任务的话会有危险的。我知道了，师祖。第二天徐凡小院中，他正细细地听着李星慈讲述着轮回世界中的经历。这家伙怎么跟个狗皮膏药似的，甩都甩不掉。不知道天儿的事是不是那个金仙派人指使的？这个你放心吧，只不过机缘巧合之下逃到了你在轮回世界中的真仙灵体，已经被我搜魂了，不是那个金仙指派的。不过呢，以后还是要把百世轮回神通改进一下，不然你受到骚扰，这以后怎么修炼呀？师父，至今为止我已经轮回了78世，是不是再把剩下22世修补完后就可以飞升了？第636章。徐凡摆了摆手，你后面还需要修炼，只是达到了飞升的标准，你后面还需要修炼，只不过方式不一样。师父可否透露一下？你那个玄道师弟知道吗？知道，他不是大能转世吗？他修的是九转金仙诀，一门很有意思的功法，为师稍微改了一下，加进了百世轮回神通中。你先晋级大成尊者，跟为师去仙界历经九转，而后合一，就成就大道之基了。什么金仙什么大罗，对你来说都不是限制。大罗金仙距离我太遥远了，只要按照师父的指导一步一步前进就对了。你小子倒是挺省心的。啊，对了，那个天阳酒一定要按时喝呀，对你有好处。徐凡打发李星子离开，李星子脚步一顿，天阳酒能让人有龙虎之力，可是龙虎之力岂能白得呀，要释放出来，如果不能正确引导的话，反而会伤及自身，那一伙烧身之痛不是所有人都能忍受得了的。李星慈的洞府之内，苏然天就这么虚弱地看着李星慈，哎呀，眼神中那叫一个幽怨呀。而李星慈呢，则是有些犹豫地看着桌上的一坛天阳酒。苏然天疑惑地问，你这时候还有这性质，会不会有些奇怪啊？天儿，你说师父的话能不能相信？你师父是你至亲之人，他一定不会害你，他跟你说什么了？他说喝了天阳酒可以让你的灵魂虚弱好起来。李星慈说着就给自己倒了一碗。呵，师父说的话没错。一夜无眠，第二天李星慈神清气爽来到了徐凡的小院中。徐凡笑眯眯地问，冉天长老伤势恢复了吗？恢复了。李星慈挠了挠头，他终于明白了什么叫痛并快乐着，有时候快乐多了不是什么好事儿。就比如他吧，原本两坛天阳酒被媳妇儿硬加了一坛，说是什么伤势多恢复恢复，有益健康。徐凡看着小徒弟，
手上拿出了一个玉盒。回去之后一个月吃一粒，连续三个月就行了。李青子打开来，发现了三枚玻璃球大小的青色灵丹，有些尴尬。师父，这个就不用了吧？灵魂是灵魂，身体是身体，虚了就要补，不及时的话容易落下病根的。听到徐凡的话，李星慈默默收起了玉盒。好了，这次叫你过来呢，是你功法神通上的事儿。这是百世轮回神通的后续，趁着这段时间你无法入轮回，就先安心修炼这些吧。多谢师父。至于在轮回世界中想收你为徒的金仙，不用理会他就是。为师现在境界还低，哪怕是帮你掩盖，他们也会钻别的空子进来，所以先忍一忍。他们要是做得过分了，那为师到时候帮你报仇。徐凡也是有些无奈呀，想收他宝贝徒弟的至少是金仙级别的，他境界虽然高，可是实打实的金仙他现在对不了。李星慈收起玉碟。我明白了师父。等你后面有空去宝库中找葡萄岭上一张灵药清单，亲自去修仙界找一找。怎么了师父？都是些安胎养神的灵药，有些珍贵难寻，宗门中是没有备用的。李星子有些惊喜。天儿有了？为师是看你面相推断的，八九不离十，除非你出轨了。师父，徒儿先告退。李星子兴冲冲地离开了，不用猜都知道，这傻小子肯定去找灵药了。哎呀，老四二胎都有了。徐帆伸手算了算，深深地叹了一口气，这一个个的不省心呐。与此同时，长老会总部一座茶楼之上，叶逍遥品着茶，看着下方熙熙攘攘的人群。最近长老会正对妖族进行大扫荡，总部的大成尊者多半都去接任务剿灭妖族了。老剑在他心底说道：小子，你就不要猜测了，你要感觉那炼气大宗师是你的徐师弟，你就过去看看好了。不可能，修仙界同名同姓的人多了，哪怕炼气师也有可能。再说这才多长时间，哪怕我那徐兄弟再过妖孽，也不可能是炼气大宗师啊，更不可能是镇压精翅大鹏分身抓紫玉蛟龙和噬金虎入菜的那种强者呀。叶逍遥极度否认，可心里有个声音告诉他，这就是他多年日思夜想的徐师弟。按道理说，哪怕再有天资的人达到那种境界，还是炼气大宗师，没有个五六千年时间是不行的。不过也有另外一种可能，你那徐师弟是大能转世，而且已经觉醒了前世记忆的那种。到时候再说吧，有机会去看看。炼气大宗师那种人物想要见一面真的很不容易。这时叶逍遥的通讯法器响起来。强制性任务，协助紫云圣地剿灭血恶一族。叶逍遥皱着眉。奇怪，这种强制性任务怎么会轮到我这里？每个人都发配了任务，长老会已经开始全面绞杀妖族，不放过任何一个顶尖种族。叶逍遥连忙给相识的同事发消息，看到对方的解释，他皱起了眉头。去吧，多战斗，多捞好处，你的仙剑还没有凑齐。叶逍遥无奈起身，开始和同事执行任务了。另一边，万妖城，地精蜘蛛带领着大家向着最为苦寒的地区移动。唉，不知道还能不能再回去。走吧，趁着那些宗门圣地没有注意到万妖城，赶紧离开。一架傀儡在他身边说道。地精蜘蛛点了点头，带着众妖坐着古舟向着目的地飞去了。随着妖界中最强三个妖尊被徐凡镇压，人妖两界的局势开始反转。顶尖妖族一个个都被长老会盯上，明空亲自带队，一家挨着一家的扫荡。妖界风向开始转变，那些实力强大、有过屠戮人族记录的大族开始寻找隐秘之处，和人族没什么仇恨的小族呢，就开始就近向着人族宗门圣地投降。
正在十万里巨湖上钓鱼的徐凡突然收到了在妖界做卧底的穿山甲的消息，徐凡有些好奇了。啊，这么长时间都没有他的消息了，这穿山甲现在怎么样了呀？第637章。穿山甲去妖界之后，根据主人传播的那些理念，刚开始是笼络了不少小妖族，但还没有发展起来，便被一妖族的顶尖大族抓了起来当妖奴，这段时间刚趁乱逃出来。听着葡萄的解释，徐凡不禁有些想笑，哼，我还指望他弄点小惊喜呢。所以他现在怎么样？修为已经跌落到了炼虚期，肉身和真灵都处在崩溃的边缘，如果不进行救治，最多能活三年时间。终究是自己的妖呀，该照顾还是要照顾的，把他接回来放到腰部那边休养吧，等他伤势好了之后让他做腰部监察使。遵命主人。很快一艘小型灵舟载着满是伤痕的穿山甲通过两界通道飞回了隐灵门。穿山甲虚弱地望着天空，眼中含着泪花。主人，我当初辜负了你的期望，本应该以死谢罪，我在死之前想见您最后一面。当初您给我这么多东西让我去妖界建功立业，我却以这番情景回来了，给您丢人了。这时远处一道粉色盾光向着灵舟飞来，一位头长兔耳的少女出现在灵舟之上，施展神通为穿山甲疗伤。穿山甲感动道，是主人派你过来救我的吗？主人，你说的是大长老吧？我是接到了腰部任务才过来给你疗伤，我这种小妖哪有资格见到大长老啊？穿山甲皱起了眉头，在他的眼中，任何时候提到主人都应该是最崇敬最崇高的态度呀。少女呢没有一丝尊重，这让穿山甲很不满，难道他走了之后依附隐灵门的妖族已经到这种程度了吗？看着穿山甲严肃的表情，兔耳少女有些疑惑。怎么啦？是我用的疗伤神通不适合这种伤势吗？没事儿。穿山甲摇了摇头，他现在是戴罪之躯，没有为主人办好事，没有资格提建议。他恭敬地问道，我能见大长老一面吗？这个需要跟葡萄大人申请。我就是在跟葡萄大人说话。穿山甲看向天空，很快葡萄回答，可以，主人正在钓鱼，你疗伤完我会派人去接你。多谢葡萄大人。十万里巨湖之上，穿山甲跪在了徐凡不远处。主人，我给你丢人了。徐凡安慰道，起来吧，这不能怪你，发展路子是对的，只是你命不好，先回腰部养伤吧，伤好之后你就当腰部监察使。多谢主人。行了行了，磕头别这么用力，下面是一只元婴期的灵龟，经不起你这么造。主人，我错了。穿山甲赶紧道歉，他刚才太激动了。好了，妖部监察使呢，职责就是监察依附宗门的所有妖族，大到背叛宗门，小到干活偷懒也都可以管。另外引导所有妖族，宗门利益是至高无上的，懂吗？遵命主人，小妖知道自己该怎么做了。穿山甲的眼中闪烁着金光，此时刚刚用医疗穿山甲任务得到积分买了很多灵果的兔耳少女正高兴地飞回洞穴之中。再凑一凑就能兑现功法白玉冰心诀了，到时候我晋级合体期后就能做那些积分更多的任务，买更多的灵果吃了。依附宗门是族长为我族做的最正确的选择。一旁啃着灵果的兔耳少女回答，轻松的任务还能用积分兑换各种想都不敢想的灵果，这让他们的幸福感达到了顶端。可是他们不知道，再过一段时间这种简单的快乐便会消失了。一个月之后，原本气氛轻松自在的腰部小岛突然躁动起来，大家收到消息，腰部新来了一位监察使。除了妖尊之外，所有妖族收到监察使的通知，要在腰部小岛最大的平原上集合。穿山甲站在一处高台上，面容严肃地看着下方缓慢集合的妖族，
过了一个多时辰，引领岛的妖族才集合完毕。所有妖族看着高台上的监察使，小声议论起来。监察使是干什么的？是给我们发吃的的吗？这个监察使看起来好严肃的样子，是不是我们做错事了？这个监察使要给我们安排任务吗？听着众妖的议论，监察使缓缓开口说道：本监察使有一个问题想问你们，在如今妖界动荡，各个顶尖大族面临人族追杀灭族的形势，是谁让你们有平静的生活，灵气充沛的修炼圣地，各种用积分就能兑换以前想都不敢想的宝物？台下所有妖族被这一番话弄得发懵了。当然是宗门大长老了。宗门大长老？没有大长老，哪有我们今天？穿山甲听到他们的话，表情愤怒。对待给予你们一切美好的大长老，你们居然是这种态度？我在你们言语之中，虽然感受到了对大长老的尊敬，但是我告诉你们，这种尊敬还远远不够。一时间，穿山甲的气势盖过了所有妖族，台下所有妖族安静下来，以一种你有病的眼神看向台上的穿山甲。这么多年，妖部的妖族都是这么过来的，他们没感觉有什么不妥呀。他们对待大长老的感觉就犹如那些顶尖大族的族长一般。所有妖族注意，今天本监察使为你们上第一课。穿山甲狂热地吼道：宗门的利益高于一切，大长老是至高无上的。宗门的利益至高无上，大长老是唯一的图腾真神，效忠宗门，忠于大长老，我愿为剑，为大长老扫平一切障碍。徐凡看着穿山甲点了点头，不错，有那味儿了。师父，这是不是有点假呀？月仙有些别扭，徐凡却是笑了，就先这样吧，说多了也就变成真的了。徐凡之所以让穿山甲来当这个监察使，主要是为了妖部的下一代，目的就是洗脑新出生的妖族，让他们忠心于隐灵门。毕竟他只能在此界待上1000年了，时间说长也长，说短也短，1000年培养一批新的死忠于宗门的妖族，他才能放心离开呀。第638章，徐凡笑着说道：为师在此界最多还能待1000年，所以为师想着飞升之时把整个宗门一起带到上界，这只不过是提前布局罢了。1000年时间，师父，你飞升的时候一定要带上我们。你们愿意跟着为师走，肯定会带着你们，想留在此界也没有关系，到时候为师会在下界留下一份传承，让咱们隐灵门不至于断了香火。徐凡说着带着徐月仙离开了妖部。隐灵门元界之中，徐凡正在给几位徒弟讲道解惑。徐刚说道：师父，我感觉我要到渡劫期了。李星慈也跟着说他要到渡劫了。徐凡看了看好徒弟们，微微点了点头，火候到了。最近一些年，宗门有了各种修炼圣地，仙灵之气在徐凡薅羊毛的努力下也可以敞开了供应，所以最近无论是他这几位徒弟还是下面的一些弟子，修为境界增长的一个比一个猛。徐凡点了点头：你们两个也算是不错了，再压着没有必要，渡劫什么的也不需要为师帮吧。当然不用麻烦师父，我们自己就可以。王向池表情有些落寞，这么多年来修炼遇到瓶颈，哪怕是有逆天的师父教导，他都感觉得不对，剑道进步太缓慢了。徐凡看在眼中，不过没有去管，有时候修炼一道需要疏通一下，要自己想清楚，有时候呢也会反过来必须憋着。王向池就是第二种，只不过呢这小子钻牛角尖，憋的时间有点长。向池，看你这么苦闷，要不然让你师弟跟你来一发。王向池一愣：来一发什么意思啊？李行慈在旁边说道：
师父的意思是让我对你施展轮回神通，换一种活法，换换心情。王相池赶紧摇了摇头，上一回的轮回神通让他心中有了一个念想，已经快变成心魔了，再来一回指不定还会出现什么呢。徐凡开导道，不愿意就算了，修炼一道呢，更多的在于悟，为师就给你讲一遍剑道基础，你们也听一听，哪怕不练剑也有益处。徐凡由深入浅，由外到内，把剑道基础给大家讲得明明白白的。除了修炼剑道的王相池，其他人只感觉到只要自己稍加修炼便可以入剑道之门，因为他们体内隐约都透着那么一股子剑意。王相池呢，虽然也有收获，可是不足以突破屏障。明月当空，王相池的小院中，韩飞宇和王相池正在品酒赏月。韩飞宇拿着酒壶给师父倒了一杯酒。师父，看你最近脸上有苦闷之色，是境界遇到屏障了吗？王相池看着天空，虽然为师不想承认，但的确是这样。他随手一剑斩向了空中明月，月华剑光透过葡萄在大阵中专门看的小孔飞向了高空之外，然后在空中爆开，化成了点点月华。剑道遇到了瓶颈，哪怕我知道下一步该如何突破，但就是……王相池说着，端起杯中之酒一饮而尽了。作为好徒弟的韩飞宇看着自己这遇上烦恼的师父，他想了想，拿出了一个如水缸大小的仙羽之盆，一朵极为艳丽梦幻的紫色灵花种在了灵土之中。王相池有些不确定，这是悟道花？对，听说只要吸收了悟道花的木质精华便有几率突破瓶颈，师父可以试一试。韩飞宇淡淡地说道，这种东西他还有好几十盆呢，都闲着没事儿在道济行宫中养着呢。王相池推辞道，算了，还是你自己用吧。为师这个瓶颈你师祖都说了，让为师憋一段时间，憋的时间越长爆发就越大。既然师父没用，那就留在师父小院中当个盆景嘛，每天看一会儿，有赏心悦目，通透心灵之象。韩飞宇试过，看着悟道花随风飘舞，他能心灵通透一整天，只不过他资质实在是太糟糕了，一整天下来也就能增加一点好处而已。收回去吧，这种悟道花对于无敌尊者都有益处，以后无论是卖或者当做人情，都对你有大帮助。王相池想了想，虽然他知道自己好徒弟可能会有很多这玩意儿，可作为师父呢，岂能白嫖好徒弟的东西啊。韩飞宇默默地把花收起来，王相池又问道，最近你无敌师兄在干什么？哦，在剿灭妖族呢，估计过段时间就回来了。哼，这臭小子窜得还挺猛。师父，我想和无极师兄一起去剿灭妖族。这一回韩飞宇在宗门待的时间太长了，有一种想出去看看的欲望。王相池想了想，去吧，出去闯荡闯荡也好，过段时间为师也出去，多战斗战斗，说不定就能突破瓶颈。要不我们师徒三人一起如何呀？不用，你们两个臭小子一个比一个妖孽，现在在剑道境界上都快要赶超为师了，跟你们在一起我怕没有锻炼的机会。与此同时，十万里巨湖一座移动的小岛上，徐凡和王宇伦正在钓鱼呢。层层巨浪掀起来，一个庞大无比的龟首露了出来，一口接住了徐凡从数千公里之外抛过来的血石灵丹。宇伦啊，星最近干什么呢？怎么不来和咱们一块钓鱼了？说是从传承记忆中得到了本族功法，正在元界修炼。可别把咱们宗门的仙灵之气吸光了呀，我从天道薅的那点羊毛可不够他用的。星去修炼的时候我嘱咐他了，让他看着点儿，不要一次性把所有的仙灵之气和五行本源吸收光。经过这段时间的相处，王宇伦彻底明白了这个干女儿是何等的恐怖呀。有一回他钓出了一头真龙，星一拳就把龙给打回去了。
按照星的话说，要不是怕给徐伯伯惹麻烦，他肯定就把真龙弄过来直接炖了。这时徐凡收到了葡萄的汇报，元界之中的仙灵之气已经少了一成，全部都是被星吸收的。徐凡想了想，再给他一成份额。这时一条十余丈长的独角蛇落到了小岛之上，小蛇轻轻蹭着徐凡的大腿，表示他也想要一层真灵之气。徐凡随手把他推开了，你要那玩意干什么？给你你也吸收不了。他拿出一枚血石丹塞到独角小蛇的嘴里，这玩意儿是用双头鱼的血肉炼制而成的，内含庞大的血肉灵气能量，只能喂给疾空巨兽。独角蛇满意的离开了，而这时王宇伦那边也已经出货了。上货了！王宇伦兴奋地一收杆，一个艳红色散发着奶香的肚兜被他掉了出来。第639章，王宇伦看着那件性感的肚兜沉默下来，一旁的徐凡鉴赏了一番，嗯，这还是一件道器呢，有护肤润奶之功效，这原主肯定是个母亲，嗯，看这炼器手法至少大宗师起步啊。徐大哥，这玩意儿怎么处理？别的东西还好，这东西二手的怕是没人要吧。也不对，庞福的商会中有一个拍卖行，某些男人估计很喜欢这种玩意儿，要不然放到那里拍卖应该会很抢手的。而这时某处知名的大千世界中，一个抱着仙童的女子有些恼怒地说道，仙儿，不知道是哪个天杀的，本为娘的肚兜偷走了，所以今天喝的奶滋味没有昨天的好。那肚兜虽然是一件道器，可也是家族动用关系求到炼器大宗师那里，这就是为了让孩子有高品质的奶喝呀，谁知道竟然被狗贼给偷了，简直是猥琐。星儿再坚持坚持，你爹又去求炼器大宗师了，明天你喝到的奶就好了。而此时徐凡和王宇伦看着掉上来的第二件肚兜有些懵逼了。徐凡接过来，随手把上面的防盗阵法给破解掉，这个是新的，还没人用过。宇伦呐，我怎么感觉你这个鱼竿现在有点毛病啊，要不我给你翻新一下。王宇伦摇了摇头，他觉得这只是一个意外，他们可以再试试。结果没过多久，第三件肚兜出来了，肚兜上还有禁制呢。一个男人声音传了出来，猥琐肮脏之徒，别让我发现你，待到我抓住你之时，一定要让你碎尸万段，真灵永世不得超生。王宇伦挠了挠头，这三件好像是一户人家的，关键是来头不小，他们已经用因果把你锁定住了，不过也不是什么大事儿，还不知道会在哪个大千世界呢，相隔不知道多少，所以不用担心的。能去除吗？你现在的枷锁在神魂之中，应该是为了锁定你的位置，施展神通之人手段相当高明，想要消除的话估计要等我成为真仙之后。王宇伦有些无奈，这算不算是无妄之灾啊？哎呀，不算，你起码有三件肚兜在手啊。这时远处闪过了一道剑光，王相池出现在小岛之上。师父，爹。徐凡看了看自己的徒弟，又想出去历练了？王相池点了点头，相池，你出去历练的时候把这个拿上。王宇伦说着掏出一个剑客布偶递给王相池，这是什么？带在身上就行，关键时刻可保平安。王宇伦随口一解释，这是前段时间他钓上来的，徐帆鉴定这是一个类似分身玉符的东西，能召唤出一名无敌尊者级别的剑客。徐凡摆了摆手，行了，出去看看也好，就当是散散心吧。王相池点点头，行礼告退了。王宇伦看着儿子的背影，一副操碎心的表情，徐凡笑着说道，
你家老二连二胎都有了，老大还是个单身，你这当年没把那股桃花劲儿传给老大呀。王宇伦叹了一口气，自己有自己的姻缘，嗨，只是最近倩儿突然想抱孙子了，让我没事儿催着点相持。这事儿不着急，好好修炼，争取活上几万年，说不定就有抱孙子的时候了吗？十万里巨湖边上的一处平原中，两道炼体金身正在相互对轰。从金身体型上可知这是一男一女，熊力直接全力一锤，把壮灵轰出了十里开外，同时自己也被锤进了十万里巨湖之中。两人就这样打了三个多小时，谁也奈何不了谁，便都停手了。两人就这么相互对视着，生出了一种惺惺相惜的感觉。这么多年来，在他们的同龄人之中，没有人可以让他们打得这么痛快。两人所在区域到处都是坑坑洼洼的，犹如被数千吨巨兽践踏过一般。我在外出游历时也拜访过同层次的炼体强者，但你是我见过最厉害的一个。从来没有一个同境界的炼体强者可以在我的锤下坚持这么长时间。天空中飞来一艘中型灵舟，灵舟上下来100架维护傀儡，专门用来维修环境。打完之后，壮灵想起了正事儿。我这次来是奉圣主之命，邀请贵宗优秀弟子来我合欢圣地交流。这事儿不归我管，一会儿把邱子远给你叫过来，他是我们现任隐灵门的掌教。多谢熊力道友。天下炼体师一家，不用跟我客气。熊力联系了邱子远，没过一会儿，邱子远乘坐小型灵舟飞过来了。大师兄什么事？这位是合欢圣地的壮灵，想咱们做门的优秀弟子去他们圣地交流一下。邱子远看向壮灵。见过庄道友。见过邱道友。如果两宗弟子交流的话，我宗第三代弟子最为合适。不知道贵圣地想要举行什么级别的弟子交流？元阴道合体都可以。看来只能举行合体期级别的交流，我宗第三代弟子除了极个别的情况，其余的全都已经晋升到合体期。合体期级别的也可以。壮灵点了点头，他的任务就是促成两宗交流，至于其他的他管不着。邱子远这时突然小心地问道，请问贵圣地哪几脉与我们弟子交流？空间封印恢复了，整个修仙界的情报系统也恢复了。邱子远通过情报了解了一些，修仙界的顶尖宗门他都有所了解，像合欢圣地这种亦正亦邪的存在，有时候真的不好让人分清他们的意图。将军墓、幽香阁、书贤阁、圣行兰，能和贵宗交流的当然都是我的好姐妹，至于那群不要脸的婊子，他们想来我一巴掌把他们轰走。哼，放心，我不会让他们玷污你们弟子的名声的。那就好。邱子远听到是那四个支脉，这才放下心来。他们都是合欢圣地中比较正派的分脉，不会出现强迫男修士的行为，要不然的话他还真不敢决定呢。第640章，两人又商量了其中细节，敲定时间之后便又离开了。熊力和邱子远同乘灵舟回了宗门。大师兄，你看你也老大不小了，是不是也该有个道侣了？咱们宗门讲究阴阳调和，顺应天理，鼓励找道友，甚至还有补贴，作为大师兄是不是应该先做个表率？熊力一脸古怪地看着邱子远。你觉得我与那壮灵很般配？同为体修，我在你们各自的眼中也看出了互相欣赏的神色，哪怕没有产生感情，在一起也是一种不错的选择。邱子远摸着下巴，他作为掌教，增加内门弟子数量是他的职责之一，但是大长老明显确定不再招收新的弟子，想要宗门人数壮大，只能靠他们自己一代二代三代弟子共同努力了，用爱创造四代弟子。现在隐灵门第四代弟子已经有了1000多个，他想着再多一点的话，就向大长老申请第四代弟子的名号了。而熊力呢，
却是摇了摇头。作为炼体道的朋友，壮灵确实可以，道侣的话还是算了。我立志永世守护宗门，感情之事早已不在我考虑的范围之内。好吧，大师兄不愿意，我也不好强求。徐凡日常闲鱼的小岛上，邱子远正在汇报着两宗交流事宜。徐凡翻了个身，让太阳晒着另外一边。你决定就行了，只要派出来的都是正经姑娘就行。大长老，两界自然通道为中心，已经扫荡了方圆8000万里的妖族。下一步要不要彻底放开两界自然通道的限制，允许散修进入？放开吧，以前太危险，去了是找死，现在无所谓。对了，合欢圣地大概有多少位弟子啊？内门弟子大致有80万，外门弟子600多万，其中男弟子的数量仅占1成。不错，像幽月圣地、落霞门、圣席宗这种，多派弟子交流嘛。目前隐灵门的单身率高达 86%， 徐凡想着1000年之后飞升仙界时，这怎么也要减少一半呀，毕竟到了仙界之后可就没什么优势了，所以要趁着现在赶紧解决问题。邱子远点了点头。我明白了，大长老。不要强求，愿意就愿意，不愿意就算了。是要吃狗粮还是砸狗粮，相信很多弟子会做出正确选择的。遵命，大长老。打发完了邱子远，徐凡带着好兄弟又开始钓鱼。本来是咸鱼的生活美好的一天，可是突然出现在天空中的虚影打破了宁静。化成人形的金翅大鹏虚影出现在天空之中。徐凡笑了。哟，什么风把你吹过来了？徐凡，除星灵小儿外，你是本座最挂念的人族。好好修炼，我会在上界等你。你费了这么大劲儿，就是为了说这个呀？当然不是。我过来的时候只是为了告诉你，飞升的时候小心一点。我族大能者已经注意到你了，你飞升的地点可能是我族的小仙界。还有，待你飞升之后，我的分身会再次去修仙界。到时候你们怎么对妖族，我就会用同样的手段对付你们人族。金翅大鹏说完消失不见了。而徐凡乐了，这话就仿佛是一个小孩对另外一个小孩说，你放学别走，我在后巷等着你，有点意思。王宇伦皱着眉头。徐大哥，听起来很严重的样子。嗨，不是什么大事，像哥们儿这么厉害的人，飞升的时候能走正经途径吗？徐凡压根就不考虑，因为他从一开始就打算带着整个隐灵岛偷渡到上界去。根据长老会的记载，与修仙界所对应的上界不会排斥外来修士的，只要付出一定代价就可以得到承认。徐凡感觉他所蕴含的人族功德气运，到了上界之后至少要享受 VIP 待遇吧。不知何时星出现在两人身后。徐伯伯，星会帮你看着宗门，那金翅大鹏一族要赶来，那就麻烦徐伯伯做几道红烧鸡翅。徐凡看着还是小女孩模样的星，有些心疼。修炼完了，当初他说是给20%仙灵之气，最后呢实在是不忍心，又多了20%。星笑着说道。修炼完了，多谢徐伯伯的仙灵之气。那你现在知道自己是哪一族的了吗？星摇了摇头。我的传承记忆还没有告诉我。徐凡有些失望，而这时王宇伦突然变成了一具没有灵魂的躯体，气血还在运转，可灵魂已经无法沟通了。徐凡眉头一皱，通往异次元的鱼线还在，这是升级了呀。星有些紧张。徐伯伯，我干爹怎么了？哎，不用着急。
雨伦的灵魂应该是去了另外一个地方，先等一等。徐凡虽然不知道好兄弟发生了什么事儿，可是以他身上的气运，徐凡看得准，有惊无险，肯定是大福。另一边，一处不知名的世界中，王雨伦看着围在自己身边的一群美色女子，脑子有些懵。我刚才不是在钓鱼吗？相公，怎么办呀？浩然宗只给了我们三天时间，要是不交出那魔道至宝，我们全家都得死呀。一个美艳女子紧紧地搂着王雨伦，梨花带雨，另外一个面色圣洁高冷的女子咬着牙说道：相公，你做决定吧。逃，我跟你远遁万里；战，百死无悔。相公，我就认定你了，死也要跟你死在一起。这女子也很漂亮，王雨伦看了一圈，差不多都有20多个。他试探地说道：我们为何不把那魔道至宝交出去？你是谁？你不是我们相公。我说，我也不知道为何接替了你们相公的身体，你们信不信？王雨伦总感觉这身体原主人最高修为不过金丹，而围在他身旁的美艳女子最弱的都是炼虚。靠近王雨伦最近的几个人相互对视一眼之后，突然出手把王雨伦封印住了。